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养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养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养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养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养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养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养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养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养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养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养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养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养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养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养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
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
为我是臭氧饭的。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氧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氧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氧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氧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氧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氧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氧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氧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氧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氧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氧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氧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氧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氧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氧饭的，
我忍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忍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忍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忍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忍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忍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忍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忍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忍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忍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忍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忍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忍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忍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忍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忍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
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
走呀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走呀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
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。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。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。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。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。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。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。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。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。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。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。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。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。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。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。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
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别我是臭要饭的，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
我是臭要饭的。我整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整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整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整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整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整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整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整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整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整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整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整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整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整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整了三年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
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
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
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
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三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